立正，行礼，遮坐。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今仔日吼，这点真久吼，是要来讲正确的台湾历史。啊，就是意思就是讲有无正确的台湾历史，吼、哦，啊，无正确的台湾历史，还是中国历史在咱的头壳内底，吼、哦，咱叫做迄叫做笨数，哦，啊，我问一个问题啦，请问中国有几年的历史？五千年哦，哦，这就是笨数。我讲哦。有文字才叫做历史，无文字叫做书简述。啊，汉字甲骨文为定时开始，伫商朝的时阵开始。啊，当商朝的时阵哦开始到甲骨文，伫这个故宫博物院哦有一个迄个大白的世界地图。讲世界文字的源起，上早，夏人在埃及的所在，伊讲3500 BC， 3500 BC 的 Before Christ， 就是讲纪元前3500年前，哦，啊，就是加上即满2011年，啊，就是5511年前，哦。在约迄个时阵，埃及产生文字，啊！在中国这个所在是1300 BC， 哦，就是3300年前才产生文字，啊！迄阵是甲骨文哦，吼、哦，要无我都甲你记录正式的，啊！所以专讲迄阵都有汉字啊啦，嘛达3300年啦，尔，啊！所以咱讲5000年哦，这就是笨数。所以咱老头壳内底吼，有形无形中吼、哦，有安尼踢着一挂粪扫，啊，一挂粪扫，今仔日吼，即只点真久内底吼，甲你挖出来，哦，啊挖出来看，挖愈多吼，啊，你的收获就愈大。所以今仔日在讲，即就是讲正确的台湾历史，哦，啊，因为我过去有研究台湾历史，所以。可以来讲这个题目、哦、为这个台湾的名讲起，台湾古代是不是中国一部分？这个绝对不是啦、哦、古代的名叫做东提夷州琉球，那是说、哦、什么意思呢？那长江以南就是海外啦，长江以南叫做海外啦，吼、哦，啊，那隔海哦，迄免讲啦，哦，啊，所以即讲迄东提夷州琉球啊，无甲讲啊一个，只是讲台湾啦，啊，应包含讲海外20余国啊，就是中间有一个台湾，吼、哦，过、啊、来，即近代的名，近代就是明朝、清朝，台湾叫做什么名？哦，有这个叫做东番台湾，哎，这个写对哦。咱即马写的台湾吼、哦，台湾嘛，读做湾嘛，那叫做台湾。哦，咱头壳内底吼，嘛是应该爱写这台湾唔才对，还是写这台湾？啊、哦，还是台湾啊，台湾这个唔对。啊！啊，这个台湾吼、哦，这个是欺负咱的话啦，吼、哦，哦，埋怨啦，吼、哦，这个、台湾琉球伊岛，这哦，啊，即马过来，西方世界叫台湾，1557年，葡萄牙人经过台湾，一讲这多数作水的，叫做伊亚弗罗摩萨。啊，西方世界敢若叫这个 Formosa 这个名，安尼1557年叫一个名，到今仔日还佫在用。啊，奈
中国人叫我二三十个台湾的名吼，那安尼，什么理由？这爱有一个理由，因为西方世界吼，为马丁路德了后吼，1517年吼，因就开始思想有变化，都知影地球是圆的，知影地球有经度、纬度、北纬、南纬吼，东经、西经吼。啊，即马甲你画台湾伫倒位吼，画度甲你藏落去吼，即、這个所在叫做 Formosa。第二个人经过遐吼，无人讲，哎、欸，我要阁号一个名，啊，就即个叫做 Formosa 就好啊嘛。所以西方的名是干那一个呢。啊，那中国名那是足侪个，因为中国袂晓看海图，毋知影地球是圆的。明朝到个清朝，嘛唔知影地球圆的，一个人来个台湾，伊讲哎，这袂歹，我改号一个名叫德产，啊，一个讲迄叫鸡人，吼、哦，啊都，都国内名的，所以台湾的名真侪个原因是安尼啦，吼、哦，这所以咱大家爱知影，啊，第电视王朝的时阵吼，这个。1662年到1683年吼 ，The King of Taiwan， 台湾 ，The King of Taiwan， 你爱知影哦？在这个年代的时阵吼，电视王朝台湾讲的迄个国语是啥物话？迄个时阵讲的就是泉州话，就是葫芦话。就是咱的国语，因为陈成功是泉州人，哦，所以咱的国语是泉州话，是葫芦话，哦，咪是即卖迄北京话，北京话又称为鄂汉语、鄂林营的汉语、胡汉语，啊，胡人吼，迄个讲的话拢胡说八道，啊，无好。还是叫做胡言乱语，哦，对吧？迄种以前哦，都湖北人讲的吼，毋是干那即阵人讲的啊，吼。啊，台湾有啥物特点？荷兰人先来占台湾，1624年来占台湾了后，台湾全就跳入去一个世界的舞台，所以台湾笑，台湾滚。甲中国笑，中国军无同款。中国笑吼、哦，为秦始皇吼统一了后，衰落吼，俄罗斯侪啊。每人的笑拢无变长，厝下有两支笑，一支笑专门共买，要共买上迄支较长，啊要卖人个较短，啊所以通爆吼。啊，但是台湾笑无同款，规定台湾笑一笑就是偌长。一斤就是16两，哎，安奈有个16？咱即卖头壳内底拢放十个为单位啊，安奈有个台湾斤，奈有个16为单位。我讲哦，16是真进步的物件，即荷兰人认为16吼，四是16。我讲哦，咱有个即卖迄个电脑嘛是有个16。16乘16 256， 就是要一个要色彩吼、哦，16进位，16位元，32位元，啊，你拢不听着？啊，那不要我10位元、20位元，用我16为单位，哦，所以这16吼、哦、有伊个神奇之处，哦，啊，你若去买菜吼、哦，迄卖菜的人吼、哦，啊，一斤10两。啊，都偌侪钱啊！甲你讲出来，伊个头壳袂输电脑嘞，吼、哦，好算啊！哎，以后再甲你讲，迄公要设个公式个安怎来？所以台湾的人叫做台湾人，台湾人吼，即、哦這个台湾人吼、哦，所以即、這个啊，因为咱即个台湾笑吼，台湾军吼。在中国沿海去做生意的时候，大家拢不爱用中国笑、中国军，拢要用你台湾笑。哦，
啊，那叫做台湾笑，因为在安平迄个所在吼，哦，原住民叫迄个所在叫做台湾，啊，所以这个笑叫做台湾笑，啊，所以恁用这个笑的人就是台湾人，安尼，这是一段的故事啦，吼，这是1624年荷兰人来占台湾了后的一个地图。哦，这个地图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证明什么代志？爱好大家知影一个。这个台南内底哪有一群？这是以前的时候，这是一群新、二群新，吼、哦，这是安平古堡，这个安平古堡，迄个时阵叫做热兰地啊，热兰泽城。啊，这个所在赤坎楼，吼、哦。恰坎楼，啊，这内底有这内海，以前有内海，即阵内海无去啊，因为迄落风台啦、沙啦来去啊，即马就无内海啊吼。这样注意一个所在，遮有两排厝，这叫做日本和民的厝。这1624年了后，荷兰人来占台湾了后画图，这是1626年画图。这日本人的厝，啊，这搭吼、哦、有六间，这叫做汉林海贼的厝。啊，我即马阁问一句话，倭寇是啥物物件？日本的海贼吼、哦，我讲哦，倭人呐、啊，日本人无定达啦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倭寇哦是拢汉林啦、啊，汉林占80%啦。啊，到底倭寇是日本海贼来中国海贼？哦，要做贼来哦，日本生活较安定哦，要去做贼来较少，啊，汉人较侪哦，所以倭寇其实是汉人海贼。但是因为这倭吼、哦、是日本人称倭人，所以翻作日本海盗，所以这里小可甲你纠正一下。啊，这个我这个图吼、哦，这六间啦，尔啊，这有十几间，代表日本人第1624年前都已经来台南经营啊。这个是一个铁证啊，汉人颠倒，因为汉人不样坐船啊，不是海洋民族。这是个翻译哈，这安平古堡哈，赤坎哈，啊，即嘛这翻作汉字转咯，平湖和平村呐，哈啊，本来是应该是写讲汉林海产的哈，啊，日本村落啊，这是对的哈，啊，咱的台湾的原住民，咱今仔就有一挂原住民来，嘛爱知影讲咱的原住民。真伟大吼！第、哦、一，这个马头社，第1629年6月13发生什么代志？爱甲大家讲互听，就是荷兰人迄天有60几个荷兰兵哦，一个荷兰两个，伊迄阵讲，阮两个荷兰兵哦，都用拍败50个中国兵。啊，这有影无？这确实有影，吼、哦，因为吼、哦，到尾就会讲，会郑成功来占台湾，哦，我讲郑成功都汉人都拍赢荷兰人，但是你也知哦，郑成功是派25000个人来拍第台南的1000个荷兰兵，啊，是不是2-50？啊，佫开10个月的时间，啊。郑成功的武器阁是先进的哦，有迄英国大炮哦，哦，安尼，所以两个荷兰兵都赢过50个中国兵，哦，这个马道社在浙江的时阵吼，有60几个荷兰兵来，啊叫荷马道社的人哦，带因去山顶去搜查，哦，去掠汉人海产。啊，分半波分家，大家真先吼、哦。啊，黄昏的时阵，经过码头溪的时阵，
啊，都码头下的人都讲，安尼啦，这个溪水也无够深啦，啊，你面北站我该按好无？哎，那无好，因为你做路咧，甲按都真正常。啊，一个讲，啊无，迄支枪我甲你派好无？哎，啊蛮好啊，安尼我咪更加轻松。啊，都六十几个都拢安尼，咱们快点得行。啊，行到一半啊，一二三，该堵了。甲六十几个这个荷兰兵堵的嘴，啊该淹死。哎，这码头下的原住民看有巧无？吼、哦！安尼一下都打败，凭伊较勇敢啊！二五百即个荷兰兵吼，啊伊马头下也无家己也无武器啦吼，即都是有伫发生的即咧台南即马头的所在的一项代志。所以即、這个吼，伊、哦、即有六十二个人吼，哎、欸，有六十二个人吼，全部互刣死啦吼，吼、哦，即、哦這个。啊不，了后马道溪荷兰人该叫做谋杀者之祸啦，哦，该甲荷兰人谋杀，吼、哦，荷兰人要派一个人来大家台湾吼，哇，迄真困难的代志吼，伊拢总吼有派六十几个传教士来台湾，但是来到台湾吼、哦，差不多剩一半啦，啊，路途中间。破病死的啦，还是安怎吼？无到台湾的吼，所以一个兵马来个食。啊，你这张图吼，嘛是当时画的吼，即个是汉人吼摕剑石头啦，啊，人家摕枪吼，所以有区别无？区别真大啦吼。啊，一个，这个英语 JUNK 是啥意思 ？Junk， 笨手了。啊，哪会把这台船叫做 junk？ 这是西方人讲，啊，你哪会开那款船？啊，那个 junk， 啊 junk， 敢若袂歹听嘞，啊，都叫做 junk， 啊 junk 就笨手船，那个笨手船哦，这个船哦，从我看历史书哦，写讲哦，清朝来占台湾了，讲歪伫台湾，哪歪伫台湾？伊讲在城南风。乘北风而来，乘南风而返，都爱吹北风才会来，啊，吹南风就会带来转去。一年才一个来回了，啊，台湾若发生变叛乱吼，要打赢台湾都真困难，哦，所以不爱伫台湾。所以讲就是讲到即这台船哦，即降格的船哦，都爱看方向，袂使逆风而前进。啊！但是即马荷兰人的帆船吼，伊逆风会使前进，伊是安尼用个 zigzag 行安尼，用个 Z 字形的行。啊，一个有人伫下骹伫过，哦，汉人的船无了，哦，就降。所以爱知影，哦，啊，咱爱知影讲早期的时阵，一六二四年前吼。这干事者都已经来到台南吼，啊，踮咧云林北港登陆吼，即、哦、马有一个纪念碑伫咧北港的迄个遗款哦，我有去看过哦。啊，即马讲一个南港甲北港，南港伫台北市南港吼，啊，北港伫云林，啊，奈台湾人头壳歹去哦。北边无讲北港，啊南边无讲南港，啊拄仔好讲颠倒摆，啊什么意思？哦，即马甲国际意思讲予大家听。归人河是当时有通航，会使做生意的。到甲即南港区的时阵，即南港的所在吼做生意，啊南边有一个港口，就是叫做，所以台北也有一个叫做南港。啊，即卖也个嘛，北平有一个北港里，几人？我为北平有一个北港里，哦，啊，北港是伫即个，即北港区吼，啊，北港区北平叫做北港，北港区南平吼应该叫做南港，袂就吼
叫做新港、哦、所以南港跟北港、哦、不是台湾人推推的，是要知道这个历史、哦、说给大家知道。还有我、哦、我去看到报纸写说、哦、韩国人说他占领北京几千年，我说后那个事情、啊、所以去查查的、哦欸、你看看这汉朝的时候、哦、这是在这、啊、北京是在这、啊、扶余高句丽他们都自己占去、哦、这是秦汉的时候的地图。所以我们对这个中国的地图、哦，拢迄个观念上吼，你我即个图互你看，即图毋是我画吼，但是你就知讲，哎、欸，哦，迄阵嘛在局部那里，局部那里吼，哦，啊，像即个三国的时阵吼，啊，人啊，即什么北平，即毋是，咪朝鲜人占据，高句丽人占据，哦，所以。北京是胡人的所在嘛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他们因讲迄胡语，吼、哦、啊，胡语谈着汉语，吼、哦、叫做胡汉语、鄂汉语。啊，咱讲的这台湾话，吼、哦、是商朝的官话，吼、哦、商朝的官话，所以咱叫做商汉语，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安尼看者就好啦，吼、哦，就知讲北宋是伫倒位，吼、哦。土凡这个所在就是西藏，哦，西藏，哦，啊，大辽帝国，哦，啊，元，甲你蒙古人甲你拢占起来，哦，哦，明朝，哎、欸，明朝嘛是占蛮尼个呀，吼、哦，明朝本来是北京城有伫明朝的内底，哦。清国，咱大部分的观念是清国的地图，大部分的观念，所以你也知影讲，这中国的地图吼，这是清国吼的地图，哦，啊，这张图是吼，这个荷兰人来占这赤坎的安平古堡，安平古堡的设计啦吼，因的设计就是讲吼。这个城堡哦，内底是住荷兰人，伊无住这汉人哦，啊有清康有炮康哦，安尼即款的哦，我大家了解一下东西话。啊，这乌鱼啦，这乌鱼甲台湾有啥关联？哦，这有大大有关联，因为一句话讲，台湾的开发为台南开始。啊，哪位台南开始？台南有什么特点？台南也不是像我中国的所在，哪位遐开始？但是台南吼、哦，的外海，每年冬节都有乌鱼位遐收来。啊，收来的时喏，这款乌鱼收来的时候叫做乌鱼条柱子，乌鱼的柱，伊的收法是吼、哦，安尼。安尼咯，滚啊赞啦，吼、哦、啊，白酒酒，所以个渔民要抓乌鱼吼，爱用个德国先拍土下，拍起个对水面，乌鱼较散淡薄，网啊才拍会落去，啊在抓乌鱼，吼、哦。每年冬天的时阵，冬季的时阵吼，就台湾食物上欠的时阵吼，即、這个乌鱼就来啊，哦，乌鱼就来，啊来。咱就予咱台湾人享受，哦，这就是上帝赐予咱台湾的礼物，哦，这个我的圣经甲台湾哦，有一本书在写讲，啊嘛是为什么台南先开发？为什么他拄啊有日本的村落在底下？这安尼拢一下拢甲你解决啦，哦，啊，这拍乌虎子。啊！这日本人在台湾的时阵，甲荷兰人有一场的迄个战役啦，吼、哦，哦，伊这甲日本的总督掠喺涂骹吼，哦，得甲伊推吼，哦，啊，这日本武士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是日本人话，啊，这是荷兰人话，荷兰人话讲，哦，因的总督去用掠喺内底，吼、哦，
啊，因为加多贝来切盖盖输下哦，安尼，这是冰田迷兵卫，冰田迷兵卫吼会输家吼，哦，冰田迷兵卫输家吼，这日本人吼占掉台湾了，该起一个石碑啦，起一个石碑就得下。啊，这个点头刻冰田迷兵卫输家，写一个真清楚，写一只。啊，国民党来了，足巧的，专家自己挂衣裳，该写一个安平古堡。这款代志你爱知啊？真侪迄落事件哦，拢去用夸乌起来，啊，大概写一个包围，什么字啊？哦，所以这个安平古堡本来就是冰田迷兵卫的代志啊，这是予大家稍微知影一下哈。啊，日本那跟台湾那无关联，哦，因为日本有一个西方世界势力入去日本了后，啊，日本入去日本了后，感觉无法度抗拒他，伊就发表一个锁国令，锁国，哦，在1633年，日本人袂使出台，啊嘛袂予外国人入来，唯一一个港口开放。约克哈马，哦，开放，这个不，那个萨基长期啊，哈、哦，长期，所以哦，所以这个这是日本的锁国啊，日本锁国了后，甲台湾嘛，所以国土之外了，哦，我本来日本是海洋民族，哦，会来占着台湾的，哈、哦，这是予你知影，啊，这个。汉字哦，过不了长城了。这个人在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我讲长城以北不是中国的土地。好，这是铁证，为秦始皇的葬万里长城哈啊，长城以北哈，这长城一个副作用，大家拢讲看正面，啊，我会用找到伊个负面的作用，就是长城以北有蒙古人。蒙古有文字，啊，有满洲人，满洲人有文字，无甲一个人用汉文，啊，就是因为长城甲你挂起來，你连文化都无法度通宣扬出去，都无法度啦，哦，这就是这个汉文，哦，过不了长城，所以努尔哈赤。仿照蒙古文跟藏文创作满洲文，这1599年哦，1599啊，1644年伊就入来北京呢，他计划的45年啦，尔就占北京。有文字本来规国拢大家拢唔捌字的，啊，有文字了45年就占着中国，哦，啊嘿，嘿，啊，佫一段历史吼。啊，奈伊去学蒙古文，这合理啦。啊，甲西藏文，吼、哦，这西藏文吼、哦，有一日我去纽约去看博物馆，翕到这张相，互恁大家看卖一下吼、哦。这张相吼，实际是 Tibet 就是西藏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 Tibet 的领土这么大，哦，啊，这蒙古里啊。所以蒙古跟西藏哦是接壤，是相哇，哦啊，所以伊学西藏文，甲学蒙古文来创作满洲文，这是长城的哈、哦、啊，所以伊邦哦都唔是中国的土地了哈、哦，大家爱知啊哈、哦，啊这个。西方的世界入来台湾了后，伊感觉讲咱台湾吼、哦，部族无文字，所以毋是甲你消灭你的文化，讲你袂使讲台语，无，伊就讲哦，你讲迄新疆文，安怎讲的？我退用罗马拼音甲你写，互你有文字，哦，啊，这款文字叫做新疆文，哦，新疆文书。这吼、哦，
这个文书吼、哦，会晓写新港文的吼、哦，因为真简单，你会晓26个字母了后，啊，你家己会晓讲新港文，啊，就该拼出来，啊，就写了，啊，就收到八字啊咧。啊，即个八字的人吼、哦，叫做驾车啊，哦，就会晓驾车，哦，这就是第一个新港文。人即个西方的世界是甲即个每一个伊征服的所在吼，哦，去到菲律宾，菲律宾嘛无文字；去到印尼，印尼嘛无文字。都往过因的阿拉，因为迄个罗马拼音全加落去，互你的文化用持续，无甲你消灭你的文化。但是国民党在咱们台湾，即项拄啊做倒摆，讲袂使讲台语。讲台语爱罚钱，啥物啊？害咱个囡仔吼，拢大家拢袂晓讲台语哦。即消灭咱个文化，即爱知影哦。啊，即是些影印本吼，新港马太福音吼，即、哦、是圣经该翻作哦，翻作即个新港文哦。即个讲到黄金河啦吼。哦荷兰人、澳洲人占世界殖民各所在的时候，有一项代志就是讲要来找黄金啦。啊，又看到台湾，那会迄个查某人哦，身躯扎破链哦，佮有扎一块黄金。啊，即落黄金绝对毋是进口货，绝对是本地土产，所以因就去找即个黄金。啊，找到一条黄金河。这条黄金河是今仔日的多位呢，就是今仔日花莲的利物溪啊，利物溪即卖是伫泛舟用的吼，坐船用的。啊，每回风台，每回落大雨，啊，开沙堡就用捡到黄金，哦，捡到黄金。啊，但是荷兰人派军队来啊遐，一年的时间捡无偌济黄金，力不及回，全放弃。啊，买酒，咱台湾的黄金河是多一条，你知无？有人知影台湾的黄金河是多一条？无人知影。鸡笼河啦，鸡笼河是咱的黄金河啦。那鸡笼河是黄金河，因为伫做铁路，要为台北做个鸡笼去的时阵吼。经过鸡笼河七岛，经过鸡笼河，啊，桥墩该挖落个，挖到金沙，哦，迄是伫满清的时阵，啊，挖到金沙的时阵吼，安尼一声吼，即落大消息传出去吼，全迄鸡笼河，逐日拢有3000人踮遐伫洗金啊，啊，啥物叫洗金啊？甲土沙挖一畚起起，啊。哦，个水流吼，哎，刷较轻就着流出去，啊，较重的金啊就流掉的，吼、哦，啊，叫做这个叫洗金呐，吼、哦，洗金啊。最近讲听伊讲，嘛有人过去洗啊，因为生活歹过吼，虽然洗无啥有，但是加减洗吼，洗、哦、金啊。这就是咱的鸡笼河，啊，鸡笼河哪洗哪去，全发现着金龟石，哦。金矿，啊！金矿发现了后，哦，我十年前吼、哦、算一个吼、哦，一个达波人，一日能赚偌济钱？十年前的黄金价钱，甲即阵不过无共款。迄阵较俗的吼、哦、是13000块新台币啦，啊，较侪钱的18000块啦，一个达波人吼、哦，那利用家己的努力吼、哦，啊，劳力去掘金嘛吼、哦。拢用掘到1300块到1800块啦吼，啊，若是有公司有计划落去做吼，伊一日收入200万，吼，啊，若照今仔日黄金的价值，佫剩个7-8倍安尼吼，哦，歹算啊。啊，所以有遐侪收入的时阵吼，都有一个现象产生，有一个所在叫做高雄啦，即嘛。不夜城叫做小香港，还是叫做小上海？迄暗时吼、哦，伫深山拿来吼，安尼电器点个光影呀，吼、哦、啊酒家林立吼、
到我今仔日你去看高分啊，迄、那个遗迹也够有滴吼。啊，也够有讲到，咱台湾人吼、哦，实在是真优秀的民族吼、哦。有一个名称叫做 silent trade，silent 就无讲话，啊 trade 就是贸易。我无甲你讲话，啊，要甲你做生意，敢有迄个代志？啊，那今仔日讲奈无，我用个 email 去就使啊咧，哇，还是我用个电话啊吼。哦迄阵也无电话，也无 email， 啊嘛无电报，啥物拢无。但是要安怎做即个贸易？吼、哦、，silent trade， 就是家庭我有一块金角，金角真快想要卖，啊，我踮咧路边，吼、哦，找一个大石头啊，啊，摕树叶啊，甲四边甲叠掉，啊，我即块黄金全甲囥咧。大树遐中啊，啊做我走，啊做我走了后，有人威胁个，哦，即块黄金吼、哦，毋是那个土啊，毋是你捡的就变你的哦，即块黄金是有人买来出，要买卖，啊我身躯也无钱，啊所以都威胁个，啊过来过去，啊到有一个人看到，嗯，即个黄金我进来，啊我身躯有两领绿皮。啊，全落皮全个囥个石头顶头，啊，即黄金来提走。啊，佫过一段时间，囥黄金迄个人，全位也过去，哦，变成两两落皮，全两两落皮摸着转去，完成了这个交易，这叫做 silent trade。你看卖，台湾民族这么优秀啦，全世界无个啦，这毋是干那一个人优秀呢，呢，规个砖头。规个做，会使安尼做。过去日本人管台湾的时阵，咱治安真好，哦，每一个门口拢户长的名拢挂，啊，围墙拢格格啊，啊，中国人来了，不行哦，迄名拢摕起来，哦，啊，这围墙个创个关起来，因为中国人，哦，强度较侪。啊！你看卖，咱台湾人有这個 silent trade， 这是荷兰人写的。哦，咱还知影咱的民族足优秀的。哦，这就是金龟鸟。哦，金龟鸟的这高分啊！哦，你看卖，那电影遐多。哦，这是予大家知影一下哈。啊，这鸡人，哦，和平岛，哦，诶，这个西班牙人占着北。平的这台湾吼，这伊甲这个和平岛叫做圣萨瓦多，圣萨瓦多吼，即马有一多次吼，伫中美洲的萨瓦多国家的迄个首都叫做圣萨瓦多吼，一个爱好人知影吼，就是讲咱台湾人吼无团结。无团结的原因，就是统治者故意把你分化，哦，所以有产生分化的迄个分类制度，吼、哦，这就是分类制度。一共满清占台湾213年，吼、哦，发生38变的迄个大群的迄个分类制度，哦，啊，这个制度的名称爱知影，咱是安怎叫分化，哦，一分化第一。闽客斗，即知影，河洛人甲客人落去台，因拢你无共讲无共款话，台，哦，漳泉斗，漳州人甲泉州人讲的腔口无啥共，虽然拢讲河洛话，落去台，县级斗，哦，搭往个彰化县甲嘉义县哦落去台，竹姓斗，哦，就是讲即、这个。是单的姓里面哦，恁无共姓，嘛来去落去抬。客客斗，吼、哦，这个趣味啊。客家人甲客家人，恁嘛袂花落去抬，啊都正经落去抬。哦，客客斗，哦，同宗族斗，职业团体互斗，有分做遮侪类。这是安怎分？满清政府来占台湾，规定。所有的官员、士兵，敢若会使来台湾3年，3年过你都要调转去。
啊，袂使娶某囝来，袂使娶查某，你太太查来，什么理由？即嘛讲一个重点，互大家了解一下。即、这个袂使，干那待三年来尔，就是讲吼，你若待久的时阵，会踮咧即个所在产生感情，就变作台湾人啊，就抗清。因为满洲人吼、哦，人口才一趴身的人，占着加平一加一百倍的汉人吼、哦，欢喜就欢喜死啊！我占一个台湾要创啥？不爱伫台湾。啊，但是即马即个西隆吼、哦、来个台湾了。加吼，台湾开发的土地是18000加，加7500加第六第啊落去了，伊要伫台湾呢，啊，所以讲，康熙皇帝建议三年，哎、欸，康熙皇帝讲，嗯，安尼好，你派去的人都袂作乱嘛，我温州兵都无法度派来台湾嘛，哦，三年一任，所以咱台湾话有一句话讲，三年管两年满。讲做三年的官，两年落地啊，就得个满满满。哦，这个三年官，两年满。啊，袂使娶查某来，所以咱为中国来的汉人，全甲原住民，遍布作个大量的通婚。哦，啊，迄阵流行一句话：娶一个某，看呀三仙天公作。娶一个某，娶一个某真伟大嘞！哦，看下三仙天公做了。啊，迄阵弥补族是母系社会，恁兜呐，准阿公结婚的时阵哦，有迄个喜喜事的时阵，母姑坐大位的，捌听过无？对，啊，母姑坐大位，迄就是弥补族的习俗啦。查某这边坐大位的，咪是阿叔阿伯这边坐大位的，这是母系。母系社会都，你若说哦，母姑坐头位，哎、欸，你绝对是这个甲平埔族啊。但是那变作汉人的事，因为平埔族都无文字嘛，啊，生出来囡仔嘛无姓，啊，都要姓啥？啊，无这招来人，啊，你姓啥物？啊，都叫你的姓，啊，所以就变作汉化去。所以你也知影讲，咱台湾的人的血统来对。林玛丽讲，咱有85%是平埔族，所以由这个历史的观察点哦，咱会看出来讲，咱是平埔族，哦，有85%的血统，啊，剩15%哦，可能是其他。啊，什么叫做好兄弟？啊，贵哦。高分也贵啦，啊！我这个我甲你讲一下，咱哦，八里有一个游泳公池啊，吼，差不多这拢加加啊。你看这个小金砖，你就知影讲这是加加啊啦，吼，这是互你看一下吼。恁八点么路边看到这款无？啊，这是拜啥物？拜好兄弟嘛吼，游泳公、大鹏公、八仙爷吼，啊那的咱的路边那死一挂人，迄都是这个在晚清也好，在日本时代也好，在这个国民党的时代也好，伊你晚清的时阵吼，哦，甲你大量屠杀吼。大陆屠杀的时阵，这个屠杀是屠杀反清的人。其实这挂人是咱的民族英雄，所以叫做好兄弟。你莫想讲伊是高分野鬼哦，那边啊死一个人，那你就去给摆布啦。那是死规定的人，叫做好兄弟。好、哦，啊，这个啊，这么个。啊，倒头阁问一句话：啊，你若做台奸，来甲台湾人写，啊去予台湾人刣死的迄挂人叫啥？哎、欸，对，迄叫做移民，啊，甲迄政府甲起移民庙，其实迄移民庙是不义之民。但是啊，有客家人讲，嗯，啊，你安尼对我安尼，我
客家人啊，你啊你不对哦。欸、我讲你卖拢烂皮好不？要做台干的吼，泉州人嘛有，漳州人嘛有，嘛有泉州人的移民票，漳州人的移民票，啊，嘛有原住民的移民票。不过，即阵吼拢不爱改拜啊，大家拢不爱拜。啊，干来恁客家人哦，头壳也无醒起来。哦，你今日甲你讲，互你醒起来，迄是不义之民的票。哦，讲啊，遮一个阶段吼。哦迄、那个，咱今仔日有一个贵宾来吼，啊，就是来，蔡炳峰先生吼，这是为纽约个来吼，我小介绍一下。蔡先生是这个纽约个台湾会馆吼的馆长吼，啊，佮兼这个，哇，你做家己小可介绍一下。啊，各位朋友，各位兄弟姐妹吼。我名叫做蔡炳峰，我是台中人，因为早期去美国三十五年以上，啊，去到美国就参加台湾海外民主运动，所以迄阵啊，我那袂当转来台湾，直到李登辉做总统，这个解禁了才转来台湾，因为我几个兄弟拢学名单，所以我兄弟拢是对台湾真关心啦，吼。啊，我差不多2004年，今年是2011年，差不多7年前，就熟悉林志深啊，甲郭教授，甲何瑞言啊，因为我10年前伫美国退休啊，关心台湾，因为台湾的媒体真欠缺，所以就伫美国成立创办一个叫做台湾海外网。一个恁啊，看网站叫做 www.taiwanus.net， net 是 net 网的意思啦，吼网。Taiwan US USA 吼、哦、啊，加了两个 US， 表示讲这是伫海外创办的。啊 ，US 就是咱的意思，所以讲咱的网安尼吼。啊，做10年啊，真开始啊，这个。咱个郭宏斌教授，甲咱个兄弟叫做曹继平哈，啊，因为曹继平是电脑专家，所以我呢得到伊个技术个帮助，所以10年前创办这个海外网，到今仔日，差不多一日平均有50000人以上伫看，啊，伫台湾咱个兄弟姐妹差不多一半伫看，所以台湾海外网扮演。一个真好的媒体的角色安尼，啊，我头仔讲2004年，我就访问咱的林志深、何瑞言，啊，我若转来台湾，每一处拢甲因访问，哦，啊，迄阵上开始是讲台湾伫国际上的地位未定论安尼，啊，2005年，这个李登辉基金会伫高雄。办一个演讲会，我有哪有去？迄阵林志升先生有讲一个叫做“老美误台60年”，吼、哦、啊，迄我嘛要继续藏伫台湾海外网，吼、哦、啊，即、这个渐渐跟演变到今仔日，台湾海外网拢经过郭先生将咱在理念、咱在主张拢藏伫海外网，吼、哦、啊，因为。台湾海外网是一个媒体，所以就是讲将咱台湾的消息，将咱台湾对未来的选择，咱有权利，咱也有义务去做一个未来台湾好去好将的选择。啊，所以台湾海外网从7年前就开始，哦啊，开始伫报道这个咱这个理念。到今仔日，咱是讲用台湾民政府。哦，啊，这是世界，哦，各国要建国以前一个过渡性一个阶段呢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海外网甲各位兄弟姐妹来扮演这款真重要的使命甲工作，哦，啊，真多谢恁的收看，多谢。好，今仔日这个台湾历史讲短短啊，啊，若后回过来吼，佫无同款。啊，感谢各位。
起立，立正，行礼，休困十分钟。